把它放在这里，它自动的它就会换牌，大家明白了吗？我的袖口里有一个很简单的一个魔术道具，它可以自动的换牌，其实也非常的简单，就是这样一个袖口，这样把它套在我的袖口上，是这样，就是这个意思，大家明白了吗？这是一个利用道具变牌的一个魔术效果，非常的神奇，非常的好玩。好，喜欢我的分享，右下角帮我长按3秒点赞助力，下期再给大家分享好玩的魔术。这样我们来看一下这个，第一张牌出去，第二张牌出不来的。